请问你有没有看到一只叫蒋豆花的猫？没看见。这下被我们逮住了吧？快把你的零食交出来！那就给你吧。这不是，不许欺负猫！蒋豆花，找到你了！不要欺负我！别怕，是你妈妈让我们来找你玩哦。豆花，妈妈想你了。妈妈说，好孩子要懂得分享。什么东西这么香？蒋豆花，你这么怂，怎么交到好朋猫？不要，人家是大爱猫啦。豆花，我一定会让你交上好朋猫的。要是豆花在的话，一定会把冻干分给小流浪吃吧。既然豆花不愿意主动，那我帮他交朋友不就好了？吃吧，这是蒋豆花请大家吃的。蒋豆花是谁？就是那个把零食放碗里就跑的胆小猫。这是蒋豆花，她很胆小。如果你们见到她，可以和她做朋友吗？我们以后一定去找蒋豆花玩。蒋豆花请咪咪们干饭。豆花这猫仁义，以后我招它了。豆花，你看，妈妈替你交了好多朋友，他们都会记得你。豆花，你现在有好好生活吗？妈妈，我交到好多朋友，谢谢你，谢谢你们。走吧，我们一起玩。